量。李小龙在一秒钟内可以打出九拳，他的寸拳最高纪录可以把一个150斤的壮汉打出5-6米远，轻松地把手指插入一罐未开封的可口可乐，一拳击出350磅的神力。拳王阿里当时也打出了这样的记录，但李小龙体重130磅，而阿里体重260磅，不是一个重量级的。李小龙在一秒钟内可以踢6次腿，以其招牌动作垫步侧踢，把一个身穿护甲的200磅壮汉踢飞了20米，落入游泳池中。据资料显示，李小龙双手能连续做大约1500个左右的俯卧撑，单手可以连续做400个，单手两指做大约200个，单手大拇指可以做100个。把大约135公斤的麻袋踢到大约1层房子的高度，大约5米，把34公斤的杠铃直臂水平前伸，在伸出手臂后静止20秒，然后收回，把56公斤的杠铃平举并停留片刻，一只手持32公斤哑铃水平前接一个顺势后摆，再侧举至肩部并坚持数秒。李小龙的一生是短暂的，但却如同一颗耀眼的彗星划过国际舞台的上空，对现代技击术和电影表演艺术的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他主演的功夫片风行海外，中国功夫也随之闻名于世界，许多外文字典和词典里都出现了一个新词，功夫。在不少外国人心目中的功夫就是中国武术，李小龙也成了功夫的化身。许多国外武林高手、空手道拳师、拳击大师看过李小龙主演的功夫片后都承认，李小龙确实有真功夫。确实还很少有一位东方武术家能像李小龙一样突破国家、种族的领域，并且在死